你这刘永琪甲单独面对我，除了爱情的力量，应该无其他的原因啊。伊伫我的心内还是最重要的。对我单独生的计划，不管是不是会当成功，在这个时候，我希望你会当马上离开阮老家。安杰，不管你会到位，我一定撑到你。是把囡仔交出来，无这个，我会放你一条生。虽然总拢经过十几年啊，这人拢变拢出现。看你面青顺顺，敢是做贼心虚，还是人是警察了？我竟然叫遐真心爸爸，还是我都把我爸救出来是要安怎？你就是爱有杜光亮上心理，然后咱才会当吐出伊的话，嘛才会当知影伊到底要安怎对付我。我跟杜光亮绝对不是同一挂的啦，因为我和伊比的。我真正无法度，要甲家己顾好势，才袂去拖累着自身。这个公仔看起来是一般的吊饰，其实是迷路器。是咱要甲伊个亚皮毁掉，后来毁掉就是咱啦。你知影我发现对你不利的禁锢，是毋是啊？是要来抢禁锢，是毋是？别乱开啦！那是你闯的最快。蒙这个事有一点路给路给，今仔日我一定要将伊两个拖到那边。那是有才调。不管你这刘永琪甲单独面对我，除了爱情的力量，应该无其他的原因啊。伊伫我的心内还是最重要的。对我单独生的计划，不管是不是会当成功，在这个时候，我希望你会当马上离开阮老家。安杰，不管你会到位，我一定撑到你。